2009年10月24日，3520地区14分区福伦社为30岁以下的青年朋友们举办了一年一度的福伦青年领袖营活动，现场精英云集，参与人数也将近上百人，场面非常的热闹。当天早上，台北大同大学上智教育研究馆就出席了来自不同地区的福伦青年团领袖成员以及新来的年轻朋友们，聚集在大门口报到，等待参与当天的精彩活动。本次活动除了邀请台湾社会企业的高阶主管与专家们所带来的精彩演讲之外，午间还有属于年轻朋友们一同实作企划书活动与交流的时间。专家们的演讲让我们年轻人对于自己人生规划与职业生涯带来了很多的思考与启发。专案企划实作竞赛也让我们学习到如何企划活动的技巧、创意发想、市场行销与表达的能力。福伦社的 Uncle Andy 们也用心策划，让我们这群年轻朋友们受益良多，增益不少。它可以真的是很，可以说让你体验到一些社会上的情况。比如说我们在交换东西的时候，你可能不知道这个成本大概是相差多少，那这个就证明了就是你资讯掌握的能力。在参加这个活动，会让自己不管是求学或是就业的方面上面会有一些很大的帮助，因为你会认识一些不同的人，那他们会有一些很多不同角度去看，去提出一些想法。游戏我的概念我不清，只是玩完了过后我才知道我到底要怎么来玩，所以我觉得是蛮有收获的。来，先上。其实这不是见不见的问题，你要去算懂它的成本利润。活动真的是一个很棒的活动，因为其实福伦社号就是花了很多的资源，然后让来协助青年跟青少年的发展。那透过这个领袖营啊，透过很多成功的 uncle 的分享，各行各业成功 uncle 的分享之后啊，其实对就是年轻人的未来的发展，或者是在于领导方面，都会有很大的一个帮助。晚间，福伦社与大同大学联合主办台湾更美福伦慈善演唱会，也为本次的福伦青年领袖营活动带上了最后的高潮。现场除了可以看到金牌歌手张芸京、卢广仲、王心如等人前来演出之外，还能感受到我们年轻人在现场的呐喊与兴奋的情绪。未来我们也欢迎更多的年轻朋友们一同加入福伦青年团的行列，在这里不仅可以学习到更多的知识与技能，认识更多的新朋友，同时也能一同来为社会与大众做出更多的服务与贡献。记者康辟新、张友成、卢艺玲、黎行春综合报道。